就是比我们县的人讲究，兄弟排行的次序也要用伯仲叔季来区分。那么为什么从老大到老幺的次序一定是伯仲叔季，而不是仲叔季伯之类的呢？伯仲叔季这个排行出自左传昭公26年，伯是老大，仲是老二，叔是老三，季是最小的。咱们先看老大，伯有把持家政的意思，按宗法社会里常以长子继承父位当家，所以有脖子的人自然是老大了。老二仲有通中字这一意思为中间，所以也有老二的意思了。老三叔这个字也跟叔字同根，有新生的意思，有种老大老二之后还有新生儿的寓意。而季是末位的意思，所以家中最小的一个孩子就是季了。